电视机前面的观众，大家午安。我们今天主要禅功初阶调收经脉14的调收经脉。我们今天要来教第3式如意单盘式我们以前已经过去昨天已经教完那个第1式和第2式，那我们今天就再教第3式。当然要教第3式之前，我们来复习一下我们上次教过的让大家能够再多学习一下。所以说我们复习的时候，我们是做的比较快，做一遍就好了。在大家开始一样，跟着我先做暖身运动。好，一样，左脚在内，右脚在外。我们做了几遍就好然后你们要做的话，你们可以把时间做长一点护住膝盖。好，我们做暖身运动。好，我们那个从左边开始，暖身运动。好，转下去，手肘碰地，往后转。好，内心，你的心专注在你的动作上面，不起妄想，动中有定。好，起来，转，起来，右边，转，好，动中有定所以说你要内观你的身体的动作，清清楚楚、明明白白，不起妄想，眼睛闭着，专注的做。好，我们这3遍就好了。起来，一样，我们来转你的脖子。好，从左边慢慢转下来，护住膝盖，很清楚明白。你整个脖子的转动，还有它的酸麻痛，哪个地方很紧，哪个地方会酸，哪个地方会麻，哪个地方会痛，清楚明白而不起分别，有觉知就好了，但是不要再打妄想，了解就好了。你在转的时候，一段时间它就会慢慢好，你觉知就好了。所以你的身体的变化你要清楚明白，4大变化清楚明白。好，一样，左转2圈，右转2圈。好，我们再做一遍，左转2圈，右转2圈。好，右边再转回来。很清楚、很明白的转动。好，我们今天简单做一下。我们的腰一样，从左边慢慢转，离心力可以做大一点。清楚明白你的腰的转动。好，左边第2圈。右边，这个都要多学习因为你刚学习的话比较生疏把它学得熟练一点。慢慢转，内观你的身体的动向的转动，还有你的脖子的仰好，我们在这一般的话，这个动作我们都要做3遍3次6圈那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就再学习一下就好了。然后我们来做一下我们昨天教的第1式仰腭式记得昨天已经教过了，今天做1遍就好了那你们要做的话，都要做3遍好，开始哈气，记得。下巴顶脖子，来吸气，吸上来，小腹膨胀，护住膝盖，往后仰，拉开你的喉咙，然后开始哈气，用嘴巴哈，一边哈，一边吐气，一边往左边躺下来，然后这个肩膀靠在地上，然后前面支撑着地，后面手心向上，然后收小腹，吐3口气，
缩小腹，把气吐完，然后再吸上来。好，吸气的时候用鼻子吸上来，嘴巴闭着，舌头抵着上颚，往后扬，或者膝盖往后扬。好，再哈气。下气哈气，利用嘴巴张开，把你心轮的浊气全部吐掉，把邪气吐掉。好，吐3个气，收小腹，再吸上来，用手撑上来，2只手撑上来。好，往后扬，往前哈气，头顶地，一样收小腹，吐3口气。吸气，往后扬。好，这是第1式，好，就是我们昨天已经教了。好，我们来做第2式，复习一下。伏会双修式，好，左脚、右脚，脚心好贴在一起，然后食指相克，拉至你的脚尖，拉进来。好，吸个气，挺起来，舌头抵住上颚，眼睛闭着，晃动你的2只脚，啊，晃动你的2只脚，好，然后腰要挺起来，好，不要这样子，这没有用的，好，腰要挺起来，他有办法把那个经脉完全拉开来，很清楚的看它在晃动，这样就好了，心定在那个地方，啊，把你的心就放在那个这2只脚动的啊源头。啊，守住那个地方，看着它，感觉到它的酸麻痛，不起分别，舌头抵住上颚，挺起来，一直做，做到你感觉有点酸了，啊，用你的感受，啊，不管这80秒，或者2分钟，都不要紧，甚至于这3分钟，放3分钟也不要紧，但是不要放到受伤。然后你感觉已经过了2分钟，手这个脚会酸了，你就停下来，配合呼吸，然后你就慢慢哈气下来，哈，脖子抬高，把气慢慢哈，哈到快脚大拇指的时候就吐3口气，往下压，把气收小腹，把气吐掉，把你身体里面所有浊气全部吐掉，然后再慢慢压着。压上来，然后再慢慢护住膝盖，用力压上来。压上来的时候，腰先上来，脖子再往后仰。吸一口气，然后再慢哈，脖子抬高。快碰到的时候，脖子再低下来，吐3口气。然后再吸。吸气的时候，意念放在小腹，膨胀。感觉小腹的膨胀，哈气，哈气的时候意念放在小腹收，就是我们打坐的时候念力在小腹的地方去观察它，吸气，小腹膨胀，吐气，小腹收，好，再吸上来，慢慢吸上来，放在小腹，然后把气3遍之后把气吐掉。那是我们的第2式，我们复习完，我们今天来教第3式，如意单盘式，如意单盘式，这也是和打坐有很大的关系，所以说，来，第3式的时候你一样，左脚在内，右脚在外，然后你把你的左脚拉上你的右大腿，如意单盘，就是很快乐，就如意，那就单盘，如意单盘式，因为我们一般打坐就从单盘开始的，然后放下的时候，刚好这一条经脉是胆经，左胆经，所以我们就在压胆经，大，然后2只手，中指对中指，压下来，好，这一只手压在那个脚底上，这一手压在这个左脚的膝盖上面，压着，然后吸一口气挺起来，但是一个很重点就是这里不能压到，这里不能压到，不能压这样子，一定要隔开来，因为我们等一下要晃动你的脚，这样晃动，它能够压到地上，你这样这压就没什么用处了，所以说一定不能压到你的脚跟，右脚跟不能压到，要伸出来，好，那这拉进来，然后2只手撑这样子，
吸一口气挺起来，舌头抵至上颚，然后你的小肠经、大肠经、心包经、上三焦经这样整个转出来，让它拉直，啊，让它拉直，啊，然后整个舌头抵至上颚，然后挺起来，开始晃动你的左脚，啊，开始晃动，一直晃动，啊，一般的话，哦，你可以晃动40秒至50秒或30秒都不要紧，啊，但是这个手要弓起来，要弓起来，要挺起来，啊，让你的尾骶撑起来，好，常常你的尾骶常撑起来，腰撑起来的话，你打坐你就持身法才能够持久，啊，才不会讲举到比如收腰啦、不掉嘞啦，哦，那这个掉下去就再拉一下，哦，再拉起来，再拉起来，再做，啊，在晃的时候，你会发现到它酸，不是只有腿在酸，你会感觉整只手都很酸，哦，因为你已经将你的小肠经、大肠经，还有心包经啊、心经，还有上三焦经，哎，全部都拉到了，哦，所以你会感觉哇，手怎么变越来越酸呐，啊，因为你的经脉有拉开来，所以你会感觉哎手也是蛮酸的，啊，这个不要紧，刚开始会酸，啊，有时候会麻，手心会麻，这个不要都是正常的。等到它有一天不酸的时候，就代表啊，你已经把它拉开了，那个经脉都已经拉开来了。好，哦，我们再大概晃一下，啊，30、40秒就好了。然后再换脚，吐气，换脚之后把气吐掉，然后再右脚拉上来，啊，右脚拉上来，一样，两只手中指对中指压下来，然后吸一口气往后仰，舌头抵至上颚，好，一样晃动你的右脚，啊，舌头抵至上颚，不要讲话，眼睛闭着，啊。那你的意念可以放在这里，上下碰着地的地方，你的心就放在这里，不要动。你很清楚感觉到在晃动，这个地方在晃动，碰到地上，清楚感觉到，然后你的心就定在这个地方，专注在这个地方，清楚明白而不起分别，做到一心不乱。每一个晃动，你都清清楚楚、明明白白。你的心不胡思乱想，定在那个地方，动中有定，定中有动。那舌头抵至上颚，让你身体的静电能够循环的好一点。如果你感觉有口水，慢慢的咽进去，一样，30、40秒就好了。好，这是第3式的第1式然后再来就把气吐掉，还没有完哦，好，再吸一个气，吸上来，然后向你的右边哈气，哈下来，哈，然后这一只手抱着你的右边膝盖，抱着这只手，手心向上，手心向上，好，放在你的臀部下面，尾骶的下面，然后你下来的时候吐3口气，把气吐掉，然后上下晃动，上下晃动。让你的鼻子尽量去靠近你的膝盖，那这是这只手扶着膝盖，这里一样不要压到，可以拉你的后肾经，拉你的尾骶，拉你的会阴，然后你在上下晃动的时候，你的血液会到你的脸部，到你的脑袋，将你脸部的那些杂质，微血把它杂质，用血液把它清洗干净，让你脑部充满氧气，所以你就感觉不昏沉，然后脸部会有点烧烧热热的，很温暖的感觉。然后等一下你起来的时候会感觉眼睛非常清楚明亮，然后让你脑部不缺氧，不老人痴呆症。然后后肾经拉得好的话，你的2个肾脏会很健康，然后你这肚子这样上下晃动，让你的胃肠产生那种蠕动和按摩，不会常粘连，那排气也会非常的顺畅，所以这一招也是非常好用。然后对你的打坐是绝对帮助的，因为它已经盘上来了。好，一样，我们这一边也是都照了这个30秒至40秒，做完之后一样慢慢吸气吸上来，
吸上来，不知膝盖往后仰，然后往左边哈气，慢慢下来，然后吐3个气，好，一样往下，换这边手吐就是膝盖，这只手放在后面臀部上面，手心向上，然后一样吐3个气，然后再上下晃动。 好，一样拉你的右肾尖，好，然后你的脸部可以充满血液，然后将你脸部的那些杂质带到然后把新陈代谢出来，对你的那种黑斑、雀斑、脸部的那种杂质，会把它排掉，以后就不会长那些斑，比较不会有什么皱纹那一类的然后每次做完之后，幸福说哇。 脸都很舒服，红彤彤的，像苹果脸一样。那眼睛非常明亮，脑袋很清楚然后2只脚变得非常松软，走路很轻快这是蛮好的效果。好，一样30-40秒之后，一样慢慢吸上来，然后护住膝盖往后仰，把气流掉。然后我们再换脚，换脚，一样，这不要压到。 然后一样，吸个气往后仰，从左边哈气下来，脖子抬高，到下面的时候低下来，吐3个气，好，一样晃动你的左脚，尽量让你的鼻子靠近你的膝盖，如果没办法了，也不要硬撑不要硬撑，慢慢做不要说求之太快，然后到最后把自己拉伤了也不好。好，30-40秒之后，自己控制时间，30秒之后再慢慢吸上来，用手压上来，使力压上来，然后吸气，舌头抵住上颚，往后仰，护住膝盖，然后往你的右边做一遍哈。 慢慢哈下来，哈完气就吐3个气，好，一样上下晃动，上下晃动，你的筋才有拉来拉去的感觉，才会松软你不能放这样就好了要上下晃动，那你的气血比较能够循环好还可以把你的筋把它扯动的更松更软这招是比较复杂的一点点因为它有3种动作，我们现在这是第2种动作，一样30-40秒之后，自己心中默算，慢慢吸上来，然后护住膝盖往后仰，好，配合呼吸，左边开始哈气。 等到没气的时候，来收小腹，吐3个气，再吸上来，慢慢吸气，然后护住膝盖往后仰，往后仰就是要拉你的喉轮，拉你的任脉，拉你的脊轮，把它拉开来，好，往后仰，好，右边哈，慢慢哈下来，吐3个气，拉你的后肾。 拉你的大椎穴、翼颈穴，还有让你的脸部充满血液，新陈代谢好，好，再吸上来，护住膝盖往后仰，好，我们一边做3次呼吸，好哈，慢慢哈，吐，吸，往后仰，哈。 慢慢哈，吐，收小腹，吸，往后仰，好，第3遍哈，好，吐3个气，收小腹，吸，往后仰，右边哈。 手一样跟着换，好吐，
吸，往后仰，然后把气吐掉。下巴要碰脖子，下巴碰脖子的时候，你可以拉你的翼颈线、大椎线，还有你的督脉、尾骶、会阴，整个把它拉开来。任督二脉要常常拉，哦，所以它才能够把它拉开来。以后你再打这个气血行暖会好一点，哦。然后我们换脚，这边还是要配合呼吸，右脚配合呼吸，哦，所以这一招你会感觉时间比较长一点，但是不要紧，我们把它做好。好，一样，就是膝盖我们配合呼吸，吸个气往后仰，拉任脉，喉咙，哦，然后往右边哈，吐。吸，后置膝盖往后仰，哈，慢慢下来，吐3口气，吸，吸气的时候注意你的小腹膨胀，哈气的时候你一点放在小腹收收，什么都不想，就把一点放在小腹，吐气，收小腹，好，再吸。左边哈，吐，吸，往后仰，右边哈，吐，吸，好，左边哈，吐。吸，好，后置膝盖往后仰，拉把气吐掉，拉一样，拉翼颈线，好，拉大椎线、督脉、尾骶、会阴，好，把它拉开来，好，就拉任督二脉，好，所以说我们这个任督二脉一般很难打开，哦，那外面都说，加持一下这个打开任督二脉啊，这个道理我是不大相信的啦，因为还是要把自己打开来，因为你的任脉，有的人打这大会塞在这个地方。好像一口气就背在这个地方，要吐不出来，要吞不进去，就是因为他在打这的时候，这个气在行暖时候这边塞住了。如果有人说练到后来会感觉，哦，他的好像后脑勺好像硬硬的，哦，刚刚也拍完，那我跟你讲，这很正常，因为你身体的杂质太多了，你忽然一练，把你身体那个那本来你这个东西是纯电的，一练的话好像是水在摇，那整个都跑出来了，那时候你怎么办？很简单，刮痧，哦，你叫你旁边的人用水帮你刮痧，往后刮，把那些痧全部刮出来，好，脖子刮一刮，后面背部刮一刮，肩膀刮一刮，说不定它会变成，很黑，像银灰安呢，刮完之后让它，好了之后再刮一遍，你会感觉哇，刮完之后全身轻松，然后以后你再怎么练，脖子也不会感觉上很紧。所以说你刮痧也好，按摩也好，指压也好，都可以做，只有你的感觉到肩膀也硬啦，好像塞住的感觉不要紧，你叫人帮你指压疏解，用外力来疏解里面塞住的那些穴道，或者说用刮痧的，这个师傅都是很认同的，都可以去做所以说我们今天时间也差不多到了，所以说我们谢谢大家的观看，好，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继续收看这个如来禅功的教法，好，大家阿弥陀佛。